启动，启动！关闭，关闭，关闭！启动，启动，启动！来到了天津卫啊！关闭，关闭，关闭！今天来个加长版，来，启动，启动，启动！来到了天津卫啊！嘛也没学会，我学会了开汽车。宝贝，压制200度，警察来找我呀！真的是又发现宝贝的新 bug 啦！你看我现在在客厅啊，我跟他说咕噜哇，咕噜哇，哦，不对，他都不理我。当我把它放进房间，咕噜哇，他就会从洞里面钻出来咬我，他咬着我拉着我转圈圈。服了，这谁写的代码呀？你咬我就算了，咋还是我身上这么多毛？养猫花猫毛满天飞，选对口粮才关键。来试试这款笑宠 B78 鱼油猫粮，它添加了高品质的挪威深海鱼油，让猫咪的毛发越出越顺滑，再也不会把衣服蹭成毛大衣啦。而且含热量足，搭配鲜肉美解工艺，营养易吸收，加上冻干力，心拉满，挑食小猫也能光盘。重点是笑宠自有工厂生产，品质安心有保障，轻松喂出软乎乎的小猫咪。现在吃饱了就开始展示它的三脚猫功夫啦，那是。长山歌嘞，这边唱来那边哭。宝贝，萝卜，萝卜，哦，真棒！纸巾，纸巾，哦，真棒！握手，握手，真棒！猫咪耳朵尖尖上的毛呢，就是聪明毛。聪明毛越长呢，就代表猫咪越聪明。很显然啊，咱们的串串呢是没有聪明毛的，它是一只超级大笨猫。再看一下宝贝 ，Oh my god！Oh my god！ 你的聪明毛怎么这么长？宝贝，哦，你是聪明小猫。走开！过来！啊！什么？啊！给你，给你，给你，给我。有时候我真的觉得宝贝的智商好像有点问题，他一直想从这里出去。可是门在这里啊！啊！还在挖？不是，你这样你能出去吗？宝贝，宝贝，纸巾，纸巾，纸巾。哦，真棒！真的是发现一件很奇怪的事情。你看，我把手这样伸过去，它就不会咬我。你看，没有咬我。但如果我学猫叫，
它就会咬我，这是为啥呀？啊？怎么这样？哎，当我假装打串串，它直接就跑了。当我假装打包呗，飞起来。他不让我摸他的腿，但如果这个时候我给他一个逗猫棒，我再摸，他就顾不上我了。宝贝，宝贝，啊！我这个人从不回头看过去的嘛，就当作另一场雨湿了。你看，我把它这样子翻过来，我手还没有拿开，它是不会踹自己的。好，我手拿开，启动。来到了天津卫啊，嘛也没学会，我学会了开汽车，那是200吨。警察来找我呀，把我一顿。萝卜，萝卜，纸巾，纸巾，毯子，毯子，毯子，真棒！萝卜，萝卜，真棒！纸巾，纸巾，真棒！真的是，听说一直摸猫咪的脚缝，猫咪就会忍不住洗脚。是小宝贝啊？哦，真的，真的开始洗脚了，好像没开机一样。再试一下。哎呦，好神奇啊！那是。你现在把额头贴到他的面前，如果他敢舔你呢，说明他是你的老大；如果不敢的话，就说明你是他的老大。我要烟牌。他是你的老大。再试一下。给我擦皮鞋。他真的是你的老大。